老板，你哎，这你手好。艺应该不错。什么？像那爽龙的在制作间。爽龙人员嘛，对。爽龙人员价值都不低，存世量是极其稀少的。嗯。现在据史料核查嘞，只有6种，而且价值都不菲。它具体价值在多少？最少的，您都按最少的给我估。是这样的，人员的班别很重要，但是品相也很关键。你得拿实物我看一下。哎，不是，你再给我估估价，我再给你拿出来，叫人家看看。哦，好，好，好，咱按最低的估吧。最低的是湖北的双龙一两，它的价格的话，普通货的话80万上下，但是嘞，好货得1-2百万了，这是最低的了。最低的是吧？嗯，你说的果然对，老板，你这一看就是个高手，跟因为专家说的一模一样。谢谢，谢谢。你实物带来吗，哥？我给你看一下吧。带了。我看一下。我这有几十块嘞。几十块双龙。你看看，全是双龙。呀。我跟你说啊，就像我这种有没有资本？你说男人三大喜，升官发财换老婆，我已经规划好了。我叫我这些东西啊，卖了之后换个大庄园，我有3个孩子，一个人给他买2辆跑车，那上千万嘞。然后我自己再换个小老婆子，我这个老婆子天天因为几十块钱、几百块钱，天天骂我。叫我过的生活非常不好，也非常不如我的意，我也给他换了。你说的对，老板，你说的对。但是啊，这过日子嘛，就跟你说，嫂子可能说在经济支柱上面管你严一点，但是也为了家庭嘛。还有一点，我也想好了。主要是我把这个钱存到，买完这东西之后存到银行吃利息。你想我得吃多少年？我的子子代代吃喝不愁。那你是啊？你这总共大概多少个？200多个。200多个，那这按照刚才我给你估的价，确实几十袋不用愁了。对呀、但是老哥啊，咱有让有让，咱这一大堆啊，我给你放着啊，一个咱没少。对。然后咱一个要的看，哎，你别光弄跑了，我这一个几十万的东西。还有这一个东西啊，你这个是双龙的，你看这正面、背面双龙一角是不假，对，背面的是满洲国，但是呢，这是当时的特殊环境吧？是在我们就是玩。玩音乐这一圈都不承认咱满洲国，咱我们说咱们伪满洲国，这是小日本的东西，这可不是音乐啊，这是镍币。这不是也是双龙吗？双龙不就值钱吗？这是镍币，不是双龙就值钱。你要说你拿出来，比方说几个现在生产的纪念币，你几十万不可能吧？那你说它的价值多少？它的价值，你这数量那么大的情况下，我来给你看了，品相也可以。它的价值的话，首先它有3条路鉴赏价值吧。第一，它是镍币；第二，找出量很大。第三，它是小日本的钱，咱中国人玩小日本的钱很少，对吧？民族情绪，对，有这个民族情绪。它这个价值的话，我可以给你估到8块钱一个。那你这不是胡扯的吗？你咋这前面给说给专家说的一样，这后边给北京的专家这说的又不一样呢？你说的那些专家，你应该在网上找的。对呀、他们是以拍卖为幌子吸引你过去，随便一个东西他都敢给你报几十万。那是骗局，你像这个东西8块钱，我估价8块钱一个东西，对吧？像他们都敢给你几十万，这注定是卖不出去的，到时候他会向你收取各种费用。我不相信，因为啥？你没发现吗？人才都在北京，北京的专家也都几十年老专家，我说值几十万一个，你给我说8块钱一个，那不是骗我吗？那你说的对，人才确实北京比较多，但是有啥说啥，老百姓大部分不懂价值，很容易上当。我不相信你，这前面说的很对，后边说的纯属瞎胡扯。你这跟假蒙骗的没啥区别，我感觉。我必须要去北京试一试，无论他骗我几万块钱，骗我倾家荡产也好，但是我为了我的儿子，子子代代，世世代代，我一定要搏一搏。为了自己以后的文化富贵。对，一定要搏一搏。是这样，老师，我教你一个很简单的方法。你看咱这条街啊，绝对不是我的一家，咱问个10家、8家、20家、50家。问了，如果大家的口风给的一致的情况下，你这还有必要去吗？那东西给我，我不相信你们这些江湖骗子。好好好，这一条街都是江湖骗子。好好，你看一下，老师，一个没少，一个没少，慢点，慢点，我要走，我要去试，我自己要去。走。